这是水浒里最经典的片段之一，其中武松赤手空拳大战老虎，成为无数人童年的英雄。这一版的女主金莲堪称顶配，仅一个眼神就能让人沉醉。这部拍摄于1982年的武松老版的故事，不一样的感觉。热闹的集市上，身材矮小的大郎正在卖烧饼，突然一个身材魁梧仪表堂堂的男人跪在他面前，原来是外出几年的二弟武松回来了。因父母双亡，兄长大郎一手将弟弟拉扯大，哥哥因身材矮小总是被别人嘲笑，弟弟气不过和别人打架，迫于无奈，哥哥把武松送到寺庙，想着修身养性学习武艺。几年不见，弟弟已长成大小伙，兄弟重逢欣喜若狂。于是武松请哥哥在镇上的酒楼狮子楼吃饭，不料兄弟俩正准备推杯换盏时，酒楼里有一伙恶霸正在强抢民女，爷爷无力反抗，小姑娘誓死不从，食客们因惧怕恶霸敢怒不敢言，武松嫉恶如仇冲出来打抱不平，恶霸不听劝，双方打了起来。谁知武松出手没轻没重，几个来回恶霸就停止了呼吸，武松闯下大祸，处在原地不知所措。这时哥哥急忙提醒他赶快逃，由自己来替他顶罪，武松不同意，两人拉拉扯扯，最后还是哥哥以命相携，武松只得照办，匆忙逃命。不久衙役来到，大郎承认恶霸是被自己所杀，衙役将他们抓回衙门，判了半年的刑期。出狱后大郎憔悴了很多，但他心里想的却是弟弟，于是写信给武松，告诉他自己已出狱，可以安心回家。武松收到信便急忙回家，途中路过一间名叫三碗不过岗的小酒馆，店小二声称这种酒特别烈，喝三碗就会醉倒，说着还告诉他前面的山路有老虎作怪，劝他住几日，等人多了一起走。而武松却毫不在意，左三碗右三碗的喝了个痛痛快快，之后结了酒钱就走。掌柜和店小二在后面劝，可武松哪里听得进去，扬长而去。就这样武松摇摇晃晃地上了路，直到看到告示才用冷水漱口清醒一下，这时又瞧见石头边有东西，凑近一看竟是一副白骨。这时空中飘来一块带血的布，上面写着有虎，想来应该是遇害者生前写的。这时武松半醉半醒，反倒是找了块避风的地方睡起了午觉，谁知刚躺下林子里就传来动静，小动物们被吓得东逃西窜，武松也被惊醒，突然一头猛虎扑来，武松差点被压倒，但他还是闪开了。就这样一人一虎开始了互殴。说实话，老虎在自然界的生物中无论力量还是敏捷都是一等一的存在，人类赤手空拳根本就不是对手，然而在导演的安排下武松做到了。武松为景阳冈除去遗骸的消息传开了，人们欢天喜地地庆祝着。武松在众人的拥簇下回到哥哥大郎的摊位前，半年多不见，兄弟俩再次重逢。此时的大郎已娶亲，妻子名叫金莲，生得貌美如花，一双三寸金莲勾得附近的男人们直流口水，光天化日之下竟然趴在门缝前偷看，还顺手偷走了晒在窗台上的鞋子。还好大郎及时回来，金莲听到声音来开门，可映入眼帘的却是英俊帅气的陌生男人。大郎赶紧介绍，回屋拜谢过哥哥嫂嫂之后，金莲立马下厨整了一桌好菜来招待武松。上菜时白天的那些男人又来了，竟隔着围墙对金莲吹口哨，金莲生气对他们破口大骂。武松听到声音冲到院子里声称要揍他们，男人们只得灰溜溜地离开。大郎将两人拉回屋，因高兴这顿饭吃到半夜，还在院子里玩起了把戏，武松还表演了连空翻，紧接着又是旋风腿。金莲被吸引在旁边看热闹，将客房铺好之后，金莲便回房洗漱，看了看醉得一塌糊涂的大郎，金莲心生厌恶，于是蹑手蹑脚地来到客房前偷瞄。看着浑身腱子肉的武松，金莲小鹿乱撞，但很快又将门关上。隔天两名衙役受命来请武松去做刀头，武松没有答应，大郎想让弟弟出人头地，再者没人敢欺负自己，于是鼓励武松答应了。然而上班的第一天，武松就看到一群衙役正在暴打一个偷鸡贼，一看才知小偷竟然是个孩子，武松看他可怜，反倒是给了他一些引
银子，劝他改邪归正，不要再做偷鸡摸狗之事。与此同时，金莲正在家刺绣，因屋中太暗，找了根竹竿把窗帘挑开，没想因失手竹竿掉下去，砸到了路过的男人，此人就是西门。本想叫骂，可看到金莲花容月貌，瞬间消了气。四目相对的那一刻，两人含情脉脉。说起西门是镇上有名的暴发户，同时也是一个大色狼，于是向住在对面屋里的王婆打听了金莲的底细，想出一计，带着一堆厚礼找到县令，说是自己有一批贵重的字画要护送，最好请身手利落的刀头相助。县令爽快答应派武松护送，此去路途遥远，最快也要三个月。武松买了一些酒菜，打算回家跟兄嫂辞行，谁知哥哥还未回家，金莲热情地拉着他烤火聊天，武松吓得连连摆手，谁知金莲又主动倒酒聊天，只见他笑脸盈盈，媚眼如丝，询问武松为什么要偷自己的鞋子，原来上次丢的那双鞋他误以为是武松拿的，武松被问得莫名其妙，可金莲却挤眉弄眼的，还顺手把喝剩的半杯酒往武松嘴里送，武松又气又怒拍案而起，金莲被吓倒在地。这时哥哥大郎回来了，没想金莲却恶人先告状，声称武松调戏自己。武松本想和他吵起来，但看到哥哥夹在中间难做，于是端起一杯酒敬向金莲，声称自己出门后拜托他照顾好哥哥，若是这期间哥哥出了事为他试问。就这样武松离开了家，一晃三个月过去，回来的那天武松买了一些酒菜，兴高采烈地准备回家，然而街坊却对着他指指点点，武松没多想，就当来到家附近时，王婆却大喊回来了，这声音实在是太大，半条街都能听到。没想金莲真的和西门混在了一起，两人听到动静急忙整理好衣服开溜，就当武松敲开家门时，金莲却一身校服，屋里摆放着哥哥大郎的牌位，武松伤心欲绝，哭倒在牌位前，金莲赶紧推卸责任，声称大郎是突发疾病死的。武松冷静下来一问，才知是对面的王婆帮忙受的尸，是由衙门的仵作何九帮忙火化的。武松一听觉得事情有蹊跷，立马冲出去找何九，面对质问，何九拿出事先藏好的物证，两锭银子和几块骨头，紧接着告诉武松，验尸时他就看出问题，疾病怎么会口吐黑血，火化时留下两块骨头，一验果真是中毒而死。至于两锭银子是西门给的，奇怪了，大郎的后事跟外人西门有什么关系？卖梨小伙也告诉武松，前几日他看到西门和金莲在王婆家偷偷见面，大郎追了过来，没想西门恶人先动手，竟将他打了个半死，隔天就传出大郎的死讯。不久武松带着物证和两个证人上衙门状告西门，然而不管三人怎么说，县令都能应付自如，首先是卖梨小伙做过小偷小摸为由，说出来的话不可信，还说骨头是假的，何九在做假证，就这样两人被拖走。原来这个县令是个贪官，收了西门的重金。为了揪出真凶，武松想出一计，以帮哥哥做法事超度为由，把街坊邻居们都请了过来，还让兄弟们把院子围了起来，紧接着掏出纸笔审问王婆哥哥的死因。王婆自然不会承认，一拳头下去，金莲急了，故作镇定地解释王婆是好人，可还是经不起细究。不过一会儿，心虚的王婆和金莲就先后露出马脚，面对质问，两人互相推卸，很快真相就水落石出。原来王婆收了西门的好处，将金莲约到家中吃饭，途中西门出现，王婆借故离开，苍蝇不叮无缝蛋，两人混在了一起。毒死大郎的毒药也是王婆给的，然而却是金莲喂的，这就是真相。看着两人互怼，一怒之下武松拔刀送金莲领了盒饭。此刻西门正在狮子楼花天酒地，殊不知大难临头，只见武松拎着一颗人头找了过来，得知西门就在楼上，武松快速将看热闹的人打发走，紧接着大呼一声，吓得西门瑟瑟发抖。眼看武松上楼了，他一边找一边怒斥西门的恶行，无处可躲时，西门只得开了门。就这样两人打了起来，别看西门油腔滑调，他的武艺也不低，当即甩出自己的外套缠住武松的手，一番对战下来，竟将武松推到栏杆下，幸亏武松手劲大才没跌落。西门趁机用脚踩武松的手，想着将他逼下去，虽说成功了，可武松从四楼掉至三楼时用脚勾住了三楼的栏杆，
紧接着又扭打在一起，武松武功了得，西门只有挨打的份，一怒之下竟把西门扔出了酒楼，紧接着一个飞身而下结果了西门。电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这部邵氏的武松由狄龙、汪平、刘勇主演，1982年荣获金马奖等3项大奖，如今再来看依旧精彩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话记得点赞哦，下期不见不散。